早安，我们时间来到早上6:24，到我们的气象时间。那么今天是6月5号，星期六，也是24节气的芒种。那芒种是什么意思呢？看到小汤圆的后方来哦，其实芒种呢，也就是说啊，到了这个时候，大麦啊、小麦这种有芒作物的种子，它们已经成熟了，要赶快来抢收了。那另外有个谚语叫做“芒种插秧谷满间，夏至插的结半边”，也就是说呢，你芒种插的秧呢，其实他们收成就会很好，但是如果你拖到夏至的话，恐怕就是来不及了。那其实芒种这个节气呢，大家就适合吃一些比较清淡的饮食。另外，因为这个时候大家会很容易缺水哦，所以也要多吃一些补水的食物，像是呢胡瓜、丝瓜、秋葵、芦荟、白木耳等等，都是非常不错的选择，所以在这边提供给大家。哦，那接下来我们看到卫星云图来关心一下今天的天气状况。那最近这几天因为云层量会比较偏多一些，尤其今天还受到滞留锋面的影响，所以呢其实各地的温度是稍微有下降了一些哦，像是今天一整天全台各地的高温大概就是维持在29到30度左右，所以感受上来说会比较舒服一些，不会那么的闷热。但是要提醒大家，滞留锋面报到了，其实我们的降雨也会来得比较明显一些。我们先来看到定量降水预报图，来看一下有没有看到呢，今天恐怕这个雨又会下得非常大哦。那最主要呢，其实就是受到滞留锋面的影响，所以整个西半部地区还有东北部啊，就是宜兰地区，今天的降雨会来得非常大，会有局部大雨，甚至是局部豪雨这样的等级，而且很容易短时间就突然下了一阵非常强的降雨哦，就像昨天双北地区一样。那今天看起来全台各地都是会下雨的。那到了晚上的时候，我们要特别注意中南部地区哦，因为今天其实一样是吹着西南风哦，所以迎风面呢这边本来就会有水汽，再加上北方的滞留锋面也来了，所以两个加在一起呢，我们全台各地都是会降下大雨的。所以提醒大家，今天真的没事就不要外出，好好待在家里。那如果你一定要外出，有必要要外出的话，也一定要特别注意一些路况的资讯。那今天大家也尽量避免前往山区活动。那今天一样是有可能淹水的，所以大家一定要多加注意。那接着我们来看到豪雨特报啊，今天除了东半部地区之外，其实都发布了豪雨跟大雨特报。那尤其中南部地区是豪雨特报的范围。那刚刚定量降水预报图都看到了，雨会下得蛮大的，所以提醒大家，今天真的是要多加留意。那这个周休假期，我们的降雨都是会来得非常多。接着看到天气走势图，关心一下未来的天气变化。那梅雨锋面、滞留锋面会影响我们3天。到了下礼拜一的时候，降雨就会很明显的开始趋缓下来了，但是周休假期降雨都会来得蛮明显的，尤其是整个西半部还有东北部地区。那到了下礼拜二的时候，其实锋面就远离我们了，所以各地当然就是恢复比较是一个多云到晴这样的好天气，但是水汽还是偏多的哦。所以我们看到整个南部跟东半部地区还是会稍微下着一些局部短暂阵雨，另外各地一样就是回到了午后雷阵雨这样的天气形态。最后关键字我们要来提醒您，今天受到滞留锋面的影响呢，整个西半部还有东北部地区要特别注意会有局部大雨甚至是局部豪雨，另外南部的山区也要特别注意会下起大豪雨这样的等级哦，所以提醒大家今天没事尽量就是好好的待在家。以上就这节气象资讯提供给您。